哎呀，你看你们这牛娃子表哥都有啥用嘛？光鼻子爬蔫儿的在屋，抽一点时间，个人也能够倒过来爬，或者光溜溜的嘛，免得把一下把庄稼晃死完了。你看，指望他呀，能指望得住？你看在屋里抱起膀子，有上有下的，他就看见不得哪个地方有个奴的，得看见有个奴的了啊，那就不得了了哇！那都找不到神探自个找不到哪一个哟。指望我在这搞了2个月的副业回来，你还是这个木篮子。哎，这他的一路来就是这样子呢。我也不是看着表亲儿面子上说，我晚上老穷，早上起没觉，蒙蒙亮，还找人扫兴，门敲得蹦腾蹦腾的，说是来给帮忙走活。哎，这几年得亏老表跟我帮忙，不然这是这庄稼都要烂到坡上，都没得人管。你看这表嫂子说啥客气话，我们都是亲戚里道的嘛。待会要是找我揍啥的，莫找人扫兴。你自己到门上来。要得咯，我这找那个哈布兰老表找哈了嘛。这结婚都50-60年了，只有讲究的过嘛。这姑爷睡得好嘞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嫁得满腿抱着走，没有没办法了。退。哎，门那大冒烟了，门那搞啥劲呢？你这拉着黄天的，到处晒着蹦干的，你们在这还烧火，你知道把哪还晕着了，咋得了啊？给你找谁把他叫熄了去？你这都水落话哟！这大坡上的哪来的水呀？你以前就懒得只晓得娘起篮子困个心，这还加码着了急了，这就烧点炸子怎么还把你黑到了？只有门主任头发长见识短，你说这一股子风把那吹到旁边就把那烧着了，咋得了嘛？这真我想办法嘛。哎呦我的妈！就这点的火还暗，我2下漂把它打熄了，能烂尿的尿，哎，就烧它一点烂炸着吧，有啥那个嘛？哎，二回莫让我揍他了。